我们经常维修的东西，鼓风机。那么我们先来看一下这个电走型的控制方法。那么我们知道，我们的鼓风机它有一根线是接着我们的12伏电源正极的，那么控制的就是负极这一端。那么当我们的开关打到1档的时候，那么这根电就会顺着这边来到我们的鼓风机，但是它经过1个、2个、3个、4个电阻，经过4个电阻之后，由于串联分压的特性，那么鼓风机得到的电压可能只有3伏。那么当我们打到2档的时候，这个线从这边过来，它少了一个电阻，1、2、3，只剩3个电阻了。那么它的电压可能有5伏。当我们达到一个最大档的时候，也就是我们的地线直接从这个5档这根线直接送到了我们的鼓风机。那么上面是正极，下面是负极，中间没有电阻。那么它得到的就是一个最大的电量12伏。那么它的转速也就是最快的。我们现在来看这种调速模块的，调速模块的鼓风机上面接的是一个12伏的正极，那么它的回路经过一个调速模块之后接到了负极。调速模块上面有4根线，一根是鼓风机的回路，一根是长接力，一根是控制，一根是反馈。那么它控制的就是鼓风机的回路与我们的地线之间的电阻，电阻越小，鼓风机转速越快；电阻越大，鼓风机的转速越慢。那么这样的设计有什么好处？这样它的调节区域更广，调节的档位越多。我们现在来测量一下这4根线。我们万用表接负极，这一根也是我们的负极，测量它是0伏。那么这一根粗的，它是我们的鼓风机的回路，回路它是一个12伏。因为我们鼓风机的另一端接的是一个正极，它经过我们鼓风机电机的线圈回来的也是一个12伏的正极。那么再来测量一下这根控制线，这根控制线我们需要打开我们的鼓风机开关，它会随着我们鼓风机开关的打开，电压会升高。好，现在看到2.4伏，继续开大，好，一直在上升。当开到最大的时候，它是在8.5伏左右。我们再来测量一下这根反馈，它的反馈是接在我们鼓风机的负极回路上面的。我们现在把万用表接好，它现在是一个12伏。随着我们的鼓风机越开越大，它的电压会越来越小，变成0伏。好，为什么它会变成0伏？因为刚才说了，我们的调速模块调节的就是鼓风机的回路与负极之间的电阻。当它的电阻为0的时候，它们2个就导通了，那么它也变成了负极。负极跟负极之间肯定是没有电压的。学会的话点赞加关注，以后会分享更多的汽修知识。就修个空调不工作，为什么要换反光镜？这肯定是很多法系车主的疑问哈。其实你没有遇到黑电，而是这里面确实有东西。那如何确定你的车是不是这个问题呢？我们可以拿这个解码器读一下数据流，找到这个空气温度。我们先看一下它是多少啊，-12度。那你们看一下，我现在穿个短袖，肯定是和我们实际温度不符的，所以说它有问题。那我们现在到里面看一下空调能不能打开。好，现在我们来打开空调，你看发动机转速是700转，在怠速运转，然后鼓风机开的是2档，并且这边呢选择的是智能。我们按下 AC 开关，如果是好的情况呢，这里应该是空调输入请求会变成是，然后这个高压压力会上升，但是我们可以发现并没有工作，因为打不开。好，现在我们把它拆开，看里面到底有什么东西。实际上呢，这个位置啊，它有一个室外温度传感器，我们在不拆的时候就可以从这里看到它有一个头，这个是可以按下来的。那这个传感器它其实是和反光镜一起卖的，但是你买拆车件或者在网上呢是可以买到单独的。我建议大家是更换单独的啊，到时候我们把线绞掉接好，然后热缩管一套就行了。不过我们在换它之前呢，最好先确认一下线路有没有问题，就是把它拆掉，然后呢拿万用表测一下这个电压是多少伏。好，5伏电压，证明线路没有问题，我们只需要更换掉它，问题就能解决。那我们看一下啊，减掉的情况下，这个数据的空气温度是87度，这个时候我们看看空调能不能打开呢？好，现在还是鼓风机2档怠速，并且调到智能的位置，我们按一下 AC 开关，然后空调输入请求显示是，我都听到压缩机声音了，然后智能系统压力上升，你看都已经快到14巴了。说明空调正常工作，我们只需要更换这个传感器就可以解决。学会的可以点赞加关注，收藏这个视频，下次你就知道为什么要拆你的反光镜了。